讨好女生，拔鸡毛、抠苹果，啥的。上次我记得我们女生好多住宿舍，也是住的人家的民房，5、6个女的住在一起做事，对我们注意啊，为了晚上讨好女生，不然呢，想吃鸡了，我想吃西方了，我们一说，马上就抽出来。哎呀，然后想想偷谁家，害怕被人抓住，然后想想看，我们还是熟人，比较方便。我们班还有一个同学在瓜棚里边瓜地里种山瓜嘛，把他叫来，来叫你去烧火去。我们去干点别的事，就把它支开以后，瓜地里边都没那种鸡嘛，那个几只鸡抓搞几只瓜，往往吃不把一背进去，然后我们在那宰鸡，他也不知道是他们家鸡啊，他来宰，他来拔毛。吃完以后第二天他半夜他回去要看。还要做，第二天他妈一来，啊，下午的花也别人偷了，鸡也少了几只，人家反应过来说我不干，他就问我说你要改成你宰的鸡，我们是偷了，但是被你宰了，所以他就不敢干了。想想几十年、20年以前。住过那个农场吗？农场，北安也分。见过人家养羊养牛？那没有。你想搬个城市？知道凯诺曼和爬子是什么样的？那是什么呀？铲雪的呀，或者铲地的那种。没见过。他包括凯诺曼是，就跟我们的铁锹是一道的。但是铁锹是直上直下的加个把子，它是这样的吗？它是，对，它是把子这么长的，砍的慢就那么点，它是这种啊，这是铁把子，看吧？但是这个铁把子要放到这直立的时候，它是它比如说直立的时候，它是完全歪的。你把这个脚一踩的话，是不是这个杆子就打到人上？对呀。我们班有个同学，他谈对象嘛。Ladies and gentlemen, as turbulence can occur unexpectedly at any time, you're required to fasten your seatbelts as soon as you've taken your seat. This is in the interest of your own safety. We recommend that you keep your seatbelt visible for us. 然后到他们家小木屋里，让他这个男朋友到他们家小木屋去看。各位乘客，在今天的航程中，我们将会遇到不稳定的气流，所以请您在整个航程中都系好安全带，谢谢留意。实际上是跟